天气凉爽，不少人趁着太阳公公露脸外出运动，但这样的舒适天气可能不会持续太久。杜苏芮前脚才刚离开，第6号台风卡努可能又要影响台湾。这个卡努台风目前的强度仍然是属于轻度台风，这个暴风半径仍然是属于150公里。然后这个卡努台风它仍然需要一些时间让它这个增强它的强度。未来一段时间，它会趋向于琉球群岛一带的这个海域前进。根据气象局最新预测路径图，卡努向北北西方向前进，对台湾的影响取决于下周一西转的程度，但随着半径不断扩大，有机会转成中台。未来一段时间，这个卡努台风在向北北西行进的过程中，强度会慢慢的增强，大约到了下周一过后，就有机会增强为中度台风。那这个风场的范围可能也会进一步的扩大。随着卡努靠近台湾，对雨势影响也会变明显。下周一水汽偏少，山区东部及南部容易有午后雷阵雨。周2到周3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西半部和北部地区整天都会有局部短暂雨发生。东半部因为处在背风面，以午后雷阵雨为主。周4、周5台风逐渐远离台湾，但西南风还是会持续影响，中南部降雨会变明显。各地也都是午后有雨的天气形态，外出时别忘了携带雨具。虽然卡努台风目前离台湾还有一段距离，但防台准备还是不能少，才能把冲击降到最低。今天新闻黄伟涛、黄龙参谋的。